有一个事儿，我还不得不聊一下。嗯，说。我犹豫了很久，要不要跟你聊这个事儿。说。但是后来我就觉得得聊，为什么？嗯。因为它涉及到你的性格。嗯。涉及到你做事的风格。好。就是关于你的个人生活经历，自己说吧。生活没啥经历，就是在校结了婚。在校结了婚。对。啊。不光在校结了婚，下一步。而且生了孩子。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在往期的求职节目中，有很多女求职者没有毕业就已经结婚生子了，而且过得很幸福很美满。今天的节目中啊，又来了一位小女孩，她会让现场老板们留灯到最后吗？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大家好，我是李明晓，我现在是南昌大学研二在读，我现在的研究方向是工业产品设计，我大学期间的学习方向是影视动画。谢谢大家。我今天来这里想找一份影视传媒，就是媒体艺术相关的工作。谢谢大家。张老师，明晓嫂长得真漂亮。谢谢。特别的上镜，在上台的时候，哇，好上镜的。现在是研究生二年级。对。那本科学的就是动画。对。研究生学的仍然是动画设计。研究生学的是产品设计，但是我导师给我定的研究方向是动漫衍生品。动漫衍生品。对，动漫衍生品的产品设计。今天是带作品来的，来我们看一下。来，这是我做的一个海报招贴。嗯。生命源于水。生命源于水，来看第二幅。这是我跟同学。给一个酒店做的这个装修。这里面哪些是你的想法？颜色。颜色，明黄色。就是这是只是其中的一间房，还会有别的房间，别的房间是别的风格。好，明晓除了这个之外，还带了一些图片的作品，来这个解说一下。这个是我的一个工业产品设计。设计的盒纸。对，然后这个的功能在于护手，我们在进行这个改进之后。它弹回来就不会再刮伤手了。就有这个小板儿，对吧？对。这个是什么？这是我为这个学生宿舍设计的一款风扇。啊，亮点。亮点在于咱们的宿舍是没有这种在床上可以用的风扇的，嗯、是用夹式的。嗯。就是一不小心就会弹开，就会掉。对。非常不安全。咱不是有一个那个，就是旁边有一个护着的一个栏杆，我想把那儿利用起来。就是用来挂，然后底下用来顶上，好，就非常固定。好，这个呢？这也是给杂志做了一个摄影的前期策划，然后后期我做的图片的。突出的风格是什么风格？因为这是两期，然后请的是同一个电视剧的两个演员。嗯哼。一个就是这种未来战士的这种风格，嗯、一个就是这种女巫的风格。啊。作为求职者刚上场的时候，他的体态语言是非常的柔弱，但是一旦在谈到自己的职业跟自己的工作的时候，眼神跟神态还有肢体语言就变得非常的坚毅。他应该还有另外一面，甚至骨子里会有一点叛逆。有一个事儿，我还不得不聊一下。嗯，说。我犹豫了很久，要不要跟你聊这个事儿。说。但是后来我就觉得得聊，为什么？嗯，因为它涉及到你的性格。嗯，涉及到你做事的风格。好，就是关于你的个人生活经历，自己说吧。生活没啥经历，就是在校结了婚。在校结了婚。对。啊，不光在校结了婚，下一步。而且生了孩子。你是属于想要干一件什么事儿？我就得去干，只要后果是我可以承担的。但是这个事情，比如说你结婚生孩子这个事情，嗯、因为毕竟年龄小嘛，嗯、对不对？跟爸妈有没有说？说啊，当然得说。爸妈是什么态度吗？一开始不是很同意，然后我说我早嫁也是嫁，晚嫁也是嫁，我现在遇着了，我现在就想嫁。啊，那你的先生是同学吗？嗯，一个学校的，不同学院的。啊，不同学院的。对。同一个年级。同一个年级。啊，同学，同一个年级，爱上了，然后选择了结婚。选择了生孩子，孩子多大了？5个月。5个月，男孩女孩？男孩。哦，一个绝对幸福。5个月男孩的妈妈现在出门找工作了，但你这个工作有可能，因为在座的各位老板，更多的可能会把工作地点设到北京或者天津。这个就是我今天来必须要说明的，我工作地点只能是北京，因为就是我老公他未来的几年都会在北京上学。啊。我必须在北京。他要接着念博士。对。
其实所以现在这是你给自己在铺路，在铺路。对，不要看貌似长得古怪精灵，其实极其有大主意。注意啊，极其有大主意，这是好话也是坏话。嗯，好话是他拿定了主意之后会非常努力，坏话是你们得让他把那个主意拿定了。陶老师，这个女孩子这么看着能看出这么大劲儿吗？鞋子是可以看出来的。小姑娘是来自美丽的城市四川，目前是在南昌大学研二在读学生，主修的专业是工业产品设计。来到现场是想寻求一份影视传媒或者媒体艺术相关的工作。通过自我的介绍表达还不错，而且长得很漂亮，很有气质。现场也是展现了自己 PPT 设计，可以看出小姑娘还是蛮有才的。更惊讶的是还结婚生了孩子，小姑娘确实很有自己的想法。对，一个是评价一下这个女孩子，一个是鞋子，还有一个就是她手势的姿势。她一直紧紧地抓着自己的左臂，那么这个是意味着她不允许自己在真正说错不允许自己有说错话的时候，或者是表达错误的时候，她对自己会非常的严苛。嗯，但是我不会装。他真的就是需要一个能够真正 hold 得住他的一个老板。其实她是属于那种就外表娇小但内在是个大女人的女孩。嗯，这样的往往呢是最不愿接受就违背自己意愿的哈。我们举个例子来说，比方说你到了五八同城，姚总让你做了一个设计之后，其实你做完之后他提了意见，你认为他的意见其实特别特别俗，拿出去肯定要被人笑，那你会怎么办？我的做法是两个都做，让他挑。我用实力说话。两个都做，然后让他挑。对。我想问一下，你前面谈到影视的话，是因为跟你的爱好相关，还是因为你学的东西更多是偏视频、偏动画设计相关？我学的东西更多的是偏视频和动画，一是我觉得对自己对这个比较有天赋。我大学四年所学的软件全是自学的。嗯。包括 3D Max 呀、飞线呀、AE 呀、PS 这种。就是需要用到的软件，我全是自学的，而且一学就通。各位不问问题了，我有个问题，不问问题了，一会儿再问。慕言保留你的问题，第一印象哈。一会儿第二环节，如果你亮着灯，第一个让你问问题；如果你把灯灭了，也第一个让你问问题，这样免得你干扰我。十二位，这是大家第一次做选择的时候，第一印象，外表娇羞、柔弱、漂亮，内心强大、强悍、强硬啊！你们决定。让他去还是留？选择离开。小飞离开的理由，对，我必须要说明一下。这个否则很多人就觉得，哎呀，见了漂亮姑娘怎么灭灯了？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不，上刚我喜欢不是，是不是因为大女人之间相克？不，我们没有这种岗位，因为我们没有网站，没有什么，现在就是没有这种岗位。他水平的确很高，我用不到，真的。就是希望能够让他发挥自己的对非常好非常好天赋和才能，对不对？对对。十一位留下来，天生我有才。其实我挺看重你的这个性格和你的这个才华的。我的职位是这样，就是他是有一半设计的工作。因为我们也要做百合的这个也是吉祥物了，也是这个，对，我们有这么一个有这么一个项目，但同时呢，你也是和公关部一起来做很多公关的事情，占你50%的时间，另外50%就是做我们那一套那个 Flash 动画呀、那套东西。那您让我干两份工作，会给我两份钱吗？他是这样的，就是我先评论，我先点评一下，清晰、冷静。睿智，对，慕言，请正面回答。实话实说，正面回答，回答吧。我实话实说，就是我们那套动画那东西，一周就出那么四帧吧，就是那些，大概就占一半的工作量。我觉得他的意思是，以设计的名义把我招过去，让我干公关去。对，你的理解非常正确，你的理解非常准确，非常聪明。你工作中最难忘的事是熬夜拍儿童广告，是吧？对。那你愿不愿意到教育机构里来工作？我比较想了解的是，我的未来规划是在北京，我需要买房买车，我需要有一个户口。嗯。
除了户口，我们短时间内解决不了。我想知道这个。但是其实来我们这里，你有很多的附加价值，因为首先我们0到16岁都有，我们有幼教、有幼儿园、有个性化教育，一直管你到高三。其实你很需要学习怎么做一个家长，因为你太年轻当妈妈了，对吧？还有这个。还有就是你的爱人，因为在读博士，也很优秀，也可以兼职到我们的研发部做一些事情。哦，其实附加价值还是很多的。他做的是化学类的。我们有化学老师、生物老师这样的岗位。你们那教的，但是我们不这时间值的老师，但是这是个化学博士。我看得出来你是很有决心，很知道自己要什么，也很知道自己要什么。嗯。你开始提到在北京想买是买房有户口，所以对你来说这份工作最重要的是什么？这是我第一个问题。这份工作第一是要我喜欢，嗯，第二是要符合我长期发展的这个最低的这个基础，嗯，就是说我对钱没有要求，钱是可以赚的，但是我觉得户口现在是难住我的最大的问题。你为什么要解决户口问题呢？为了孩子上学。因为我在高校当老师，所以这事儿我熟。嗯，未来你的先生是念博士的，在北京，嗯，博士毕业之后。我知道户口问题是很快就解决的。我知道，但是就可能是时间有点长。他什么时候毕业？而且我得为这个家做点什么吧。你让他做点什么也行。嗯，这个对他来说压力挺大。就是说，我们想一家人就在北京踏踏实实的上学的该上学，该工作的该工作。嗯，我争不起在这里。哎，但是有一点。但是有一点，我现在要给你透底了。嗯。各位，能解决户口的，举手。我自己都没户口，我自己都是租房子。他自己也没有北京户口，我实事求是的跟你说。嗯。在这里面，能解决户口的很少。那个赵刚，我补充一下。哎。我们可以解决户口，但是我们有一个排队的机制啊。因为我们是北京市的高新技术企业，根据我们的纳税的额度，每年北京市给我们几个名额。那这个名额很这个排队的挺长的，这个就是在你们公司现在排得很长吧？对对对，在他们公司现在可能就是说几年以后能够解决，就是因为这个有但是季波，你真要说几年之后，如果到了她的丈夫博士毕业，那户口的问题就不是问题了。就不是问题了，因为博士毕业现在北京市也有特殊的政策，博士毕业解决北京市户口很容易，然后把自己妻子的户口迁进北京很容易，那孩子就跟爹随爹的户口也很容易，但是你是想迅速的解决了这个问题，那现在我给你的这个几年之内吧，几年之内，那如果我现在给你这个答案，说这里边没有人能够给你解决户口，会不会非常深的打击你？不会，如果说不能给我解决户口的话，那有没有可能这是一个？另外一个是您给我的这个岗位是不是我满意的？首先是岗位。因为我感觉你有，毕竟有小孩嘛。虽然你谈到现在对收入没有要求，但我想知道你对3年之后收入预期是什么样子，以及你希望的职位是什么样子。我现在的这个要求是2000，我3年之后的要求是8000。哎，哇！你现在要求2000，对，我跟你说，因为这句话，我格外喜欢李明晓。通过和现场主持人简单的沟通后啊，专家团也给出了相关的建议。从现场老板提出的一些问题后啊，小姑娘也是很有自己独特的见解，可以看出她是希望找到一个能够真正 hold 得住她的老板，性格上有点像大女孩的那种。那么老板们会留灯到最后吗？我们一起来看看吧。没有，我透露一个我的理念好吗？对，理念可以。包装如果不把它利用起来就是垃圾。如果说我在给你做设计的时候，我把你的包装稍加改进，也许可以二次利用，正好你可以拿来做广告，大家留在家里还能多一个看头。工业设计就是这样，增加功能性。好，各位不说话了，不提问题了，我很兴奋，因为我喜欢有一个好的求职者给我一个替你来争价码的平台。来吧，11位，到了大家二次选择的时候了。老规则，如果你留下来，主动权掌握在了李明晓的手里。选择。来，先听听工作。暴风影音
现在给你提供的职位是设计师，有视频或有平面，然后以电影为主。咖啡之翼。平面设计师。好的，我给职位也是设计师。好，设计师。你的姐姐。剩下来的两家，湛庐文化、五八同城，好，谈钱不伤感情。你这个职位，月薪8000。然后，图书的封面设计是单独计工作量。那个，我可以问一下，你在几年之内能让我？落个北京户口，买个房，买个车什么的吗？是这样，落北京户口实在对不起，因为我有一说一，我无能为力。但是买房买车看你自己。好，谢谢小辉。那请您说吧。你是我见过的，包括在清华，包括这种一流的学校，这个比较优秀的一个，所以我还是比较激动的。你又是我老乡，这个充分体现了这个湖南人民的这个素质啊。我给你的，我不会去，因为他的一个价，我就开个更高的价，没有意义。我跟你说的就是我们对校招比较优秀的人的这个待遇，就是年薪10万起，然后我们有期权，这个像你这个职位一定会有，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刚才我说的户口的问题，我现在补一条：如果说你小孩上幼儿园的时候我没有帮你解决，你小孩因此要交什么赞助费，我个人出了。这个你到时候你留好这个节目的这个视频，是吧？15秒钟的思考，明晓，你要告诉我们你的选择是湛庐文化，还是五八同城，还是跟二位说谢谢再见？各位安静，给他足够的思考时间。你的选择是五八同城。环节啊，剩下了11盏灯，现场老板也是给了设计师的职位。在求职者通过上台灭掉9盏灯后啊，选择了五八同城公司，希望小姑娘在设计行业好好发展，成为一名优秀的设计师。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欢迎评论留言，咱们下期再见。